大家好，欢迎加入走街串巷游北京，很高兴为你效劳。我们出发吧。在通州区与朝阳区交界处的通惠河上，有一座石拱古桥。这座始建于1446年的明代三孔石拱桥，原名永通桥，是通州至北京市区的必经之处，因距通州中心八华里，俗称八里桥。旧之原名反倒不常被提起。再唱一回呀，太阳一出照西墙，西墙的西边有阴凉。它是北京三大古桥之一，也是昔日通州八景之一，长桥映月所在地。桥面两侧有32幅石栏板，板面上的雕刻粗犷有力，栏板上有望柱33对，每个望柱上雕有石狮。这天气越热越出汗呐。数九寒天还跑茅房啊。桥东西两端各有一对将兽，长脸密林，昂首挺胸。姥姥是爸爸的丈母娘，这小褂短大褂长，多好的套裤也没有裤裆。第二次鸦片战争期间，中国军队与英法联军在这里发生过一场激烈的战斗，史称八里桥之战。您注意，未曾吃饭的先张嘴。桥畔八里桥公园里面的浮雕墙上讲述着八里桥的故事。那鼻子大头都冲下，娶媳妇儿就得入洞房啊！都说大姑娘胆儿最小啊，要搞对象她专找咖喱。感谢收看，需要更多陪伴请留言或私信，下期见。